周五晚上，我和同事被迫加班，无良 boss 发了个大额红包，我抢到了160元。不料 boss 突然发言：死亡游戏开始，通关红包翻倍，失败的就当我办公室肥料。我们以为是恶作剧，不屑一顾。然而下一秒，拒绝游戏的同事在我们面前凭空消失了。周五深夜，我们小组因为游戏测评未过审，被迫留下来加班。神经病，上吊也不让人喘口气，周五还让人加班。打工人，打工魂，就让我在办公室作画算了。张姐、肖蔷薇和大齐正在小群里抱怨，因为办公室有监控，所以就算公司现在只有我们几个人，也只敢在群里宣泄不满。抢完红包，大家都注意到了那个诡异的提示。是谁在恶作剧？杭样，是不是你？说话的是张姐，她是我们的小组长，也是我师傅。因为小组成员相处的还不错，我们经常互开玩笑。群里只有我一直没说话，他们默认是我在整蛊，也不稀奇。你们看清楚，原本咱们的4人小群，现在的群成员是5个，群主也从张姐换成了大 boss。话音刚落，大 boss 的鬼画符文字又出现了。我们的第一个游戏是大家来找茬，请大家做好准备哦，倒计时1分钟。我们八目相对，完全乱了方寸。什么意思？老板疯了吗？这个大 boss 也不知道是不是老板本人，这到底是恶作剧还是真的撞鬼了？如果他是用微信群控制我们，那我们只要退群，是不是就没事了？直接让他 game over。对，大半夜装神弄鬼，等我查出来是谁，非扒了他的皮。怎么可能？这个群根本没有退出群聊的选项。别慌，我们报警，一定是恶作剧，警察来了就好了。电话嘟嘟嘟的响着，但是始终无人接听。110怎么可能没人接电话？是不是你手机没信号？我来打。我们所有人都试着拨打了一遍，结果都一样，除了能收到那个微信群的消息，其他消息一概发不出去。倒计时停止在了0秒，大 boss 的信息还在继续。游戏开始，即刻起计时1刻钟，请大家在办公室找到一件不属于办公室的东西。倒计时结束前，如果还未找到，领取红包最少的人会死哦。所有人都愣住了，面面相觑，眼前的情况让人无法冷静。听我说，我拉开门，大家一起冲出去。我就不信还真有鬼了，连个身都不敢现，我看就是个胆小鬼。不可能，怎么会打不开？这不就是最普通的玻璃门吗？这种砸法早该有裂痕了，可他现在却像是被某种神秘力量加持过一般，坚如磐石。我们被困在这间办公室了。别愣着了，倒计时还在继续，刚才砸门又浪费了5分钟，我们没时间耗了。没人想死，我们只能暂时默认这个设定，开始四处翻找起来。私人物品应该不算办公室的所有物吧？我们把自己的东西都堆在这里，让 boss 看看行不行？我们将自己的水杯、零食什么的一股脑堆在会议桌上。判定错误哦，动动脑筋。比如在一些看不见的地方，我们能发现点什么呢？那箱子，我记得不是我们办公室的东西。别碰，这里面都是我的私人物品。刚才大 boss 说了，私人物品不算数，大家不用看了，白费功夫。办公室都翻遍了，就这里还没找过，你打开让大 boss 看下，万一这里面有呢？我说了不行就是不行。你哪来这么多钱？这肯定是贪污的公款，赶紧交给大 boss， 我们能过关了。滚开，这是老子中的福利彩票，都是我的钱，我看谁敢动。你的钱不存银行，把现金放办公室，你骗鬼呢？肖蔷薇直接抓起一捆钱扔到了会议桌上。 boss， 我们找到了，就是这个。然而大 boss 仍然判定错误。自查不行的话，可以交换检查，有些东西是藏不住的哦。 BOSS 的提示点醒了我们，刚才我们确实都是自己找自己的，没太留意他人的动向。我来找大齐的工位，他刚才护着箱子就不对劲，他肯定有所隐瞒。经过刚才一战，肖蔷薇是不相信大齐了，我和张杰也交换翻找起来。很快他们3人交上去的东西全被大 boss 否了。唐耀，就靠你了，我们真的没时间了。现在他们只能寄希望于我了。我这办公桌里都是公司的东西，我这儿要是能找到不属于办公室的东西，那才真是奇了怪了。我鬼使神差地拉开了一个暗格，里面躺着公司的财务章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下意识就伸了进去。在倒计时结束前1秒，我只能将财务章放在了会议桌上。这财务章本来就是公司的东西啊，这要能过关就真的邪门了。恭喜各位，第一个游戏顺利通关。在场的人集体懵逼，
翻倍红包没人关心，我们只庆幸大家都活下来了。最激动的是大齐，因为他抢的红包最少，只有5分钱，差一点死的就是他。什么死亡游戏？我看就是骗人的，肯定是发现有人偷了财务章，要我们抓内鬼吧。这张是财务室小李借给我的，我加班太忙，忘记还给他了而已。你别在那儿栽赃陷害，我们在一起共事这么久了，唐漾和蔷薇最清楚我的为人，我怎么可能做这种鸡鸣狗盗的事情？财务章还有外借的，我看这小李也是不想干了吧。大齐还怀恨在心，继续向张姐开炮。他们的斗嘴还没结束，大 boss 又发话了。我很满意大家这一轮的表现，成功完成找茬任务的玩家可以得到一件道具，在特殊条件下可以保命。得到奖励的人是我，其余3人的眼中闪过了羡慕的神情。接下来将开始我们的第2个游戏项目，是女人就上100层。这是个翻版游戏吧？上学的时候，体育老师经常玩一个叫“是男人就下100层”的游戏，每次跑完800米，我们就会在这个游戏后面帮他加个后缀，是男人就下100层地狱。我们办公楼加上顶层天台，正好100层，这是要挑战极限吗？不会让我们在1刻钟之内跑到100层吧？就算要了我的老命，我也没这么快的速度。哈哈哈，那这关就没我什么事情了。我是男人啊。哼，是我不严谨了，给你个选择机会吧，完成挑战，或者现在就送你下18层地狱。你就吹吧，就算你是大 boss， 也不过就是在监控里盯着我们，想满足你富人玩弄穷人的扭曲心理而已。我不信在这法治社会，你还真敢弄死我。鱼缸突然爆炸了，大齐不会死了吧？他真的死了？我们所有人都被眼前的一幕吓傻了。boss 不是在开玩笑，他是真的敢杀人，死亡游戏是真的。宣布游戏规则吧。张姐绝望地闭上了眼睛，她似乎已经认清了眼前的事实，输了游戏会死，反抗会死得更快。这一关的规则很简单，谁用最快速度上到100层，他将获取一段缺失的记忆。这次没有时间限制，果然是拼速度。这一关听起来似乎只有奖励，没有惩罚。但是我们又没有失忆，要这奖励有何用处？好好看看你周围的同事，你确定你认识他们吗？还想得起曾经和他们相关的经历吗？我转头看向身边的人，此刻张姐和萧蔷薇的面容居然模糊了起来。下一秒，我甚至想不起我们是怎么认识的，只能依稀记得他们是我的同事。难道我们的思想真的被什么神秘物质操控了？一阵寒意袭来，我心中的恐惧如同潮水般涌出。我正想问问他俩是不是和我有一样的感觉，然而大 boss 没有给我们开小差的时间。现在办公室的门已经打开了，第一个到达100层的人将获得奖励，同样的，跑最后的人会死。天杀的，为什么刚才说规则的时候只说一半？这时大门自动打开了，张姐第一个冲了过去，她边跑边将身边的椅子推倒，我一个不小心直接摔在了地上。我可以理解她想活下来的心情，其实就算让我先跑10层，我也赢不了任何人，因为3个月前的一场车祸，我失去了右腿，现在才刚刚适应了一只，所以正常来讲，这关输的人一定是我。但是就在听到规则时，我已经发现了第2关游戏的漏洞。这个游戏有漏洞，规则是跑最后的人会死。如果我们3个人一起到达呢？甚至再细致一点，同时迈出一条腿跨进门槛，是不是就没有所谓的最后一人了呢？蔷薇，别管他了，他就是个累赘。我和你一起，我们2个人胜算更大。萧蔷薇并未理会。我也想到这个游戏的漏洞了，我们一起想办法，一定能活下来。不过并列第2是不是也会被大 boss 判定成最后一名？张姐已经跑远了，现在的局面对我们来说依然不保险。要不你先走吧，这关本来输的就应该是我，我现在无父无母，一个人死不死的也无所谓了。不，你要活下来，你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不会让你有事的，相信我，这一关我们一定会赢。什么救命恩人啊？你是在说我吗？我完全不记得什么时候救过你啊？难道这就是我缺失的记忆？萧蔷薇笑笑不说话。转眼我们已经来到了电梯面前，坐电梯上去啊！萧蔷薇按下了直达99层的按钮，坐电梯上去啊 ！BOSS 的游戏会这么简单吗？我们会不会中了他的圈套？规则也没说不能坐电梯啊。好像也没错。于是我俩卡着避雨剂站在了顶楼100层的天台上，只是我没想到大 boss 居然真的会出现在我们面前。恭喜2位成功登顶，最后到达的人可以去死了。此刻张姐正气喘吁吁地跨过门槛，听到大 boss 的话，她绝望大喊：不，你不能杀我，
死亡的恐惧已经让张姐几近疯狂。我知道公司的内鬼是谁，我可以告诉你，求你不要杀我。大 boss 冷漠地摇了摇头，似乎对张姐的情报并不感兴趣。现在是游戏时间，破坏游戏规则的人只有死路一条。大 boss 瞬间移动到张姐面前，一把掐住了她的脖颈。求你，放过我这一次吧。张姐双脚离地，脸色瞬间变得青紫，她的祈求声在我的耳边不断回响，似是相同的话语萦绕在我耳畔。突然，一段记忆涌入我的脑海。唐漾，这里要注意细节，不能出错，我带你多练几遍。进公司后，是张姐手把手带着我完成了一次又一次的项目测评。还好送来的及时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在我出现酮症酸中毒的时候，是她及时将我送去了医院，否则我应该已经见到了我爸妈。求你，唐漾，看在我们师徒一场的份上，就放过我这一次吧。张姐跪在我面前，我没理会她，转身往办公室外面走去。脑海中的画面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张姐要我放过她什么？为什么我表现得如此冷漠？一时间，我有点糊涂了。但是，看着面前垂死挣扎的张姐，我忍不下心。等等，我要使用道具，请饶她一命。大 boss 眼中划过一丝诧异，继而又眯起眼睛看着我。道具只能使用一次，你确定要为了这个被刺你的人，浪费这个保命机会？是在说张姐刚才推倒椅子的行为吗？那只是人的求生本能，我不能见死不救。我直视着大 boss 的眼睛，毫不畏惧。如果我说你现在的记忆并不完整，这个人也并不是你认为的好人，你还要救他吗？要救。如果3年前不是他及时将我送去了医院，我早死了。现在就当还他了。张姐对我挤出一丝艰难的微笑。希望你不会后悔。大 boss 松开了手，张姐整个人瘫软在地上，出气多，进气少。这关让你们逮到了漏洞，缺失的记忆，还你一段。我的脑袋一阵胀痛，紧接着眼前闪现了一段和萧蔷薇相关的画面。在一个房间的角落，萧蔷薇满脸是血，颤抖着将一个 U 盘放到了我手里。她嘴里一直在呢喃着什么，但是我听不见。病床上，医生将白布盖在了萧蔷薇脸上，我失声痛哭，最终晕了过去。在这段记忆里，萧蔷薇死了，但是她现在不是活生生的在我面前吗？是不是你用了什么手段篡改了我的记忆？蔷薇明明没有死，在我的记忆里，她为什么死了？我说过，我只会帮你恢复缺失的记忆，而不是篡改。那些记忆原本就属于你，只是你想不起来了而已。那就把完整的记忆还给我啊！现在这样算什么？有一搭没一搭的，我感觉自己马上就要崩溃了。别着急啊，你的记忆那么零散，我恢复起来也需要时间啊。看你这么喜欢助人为乐，我也不介意再给你个小彩蛋。这时，那个被我砸破头的男人也站了起来，我看得很清楚，这人是我们公司的顾副总，他是大 boss 的远房表弟，仗着这层八竿子都打不着的关系，没少在公司作威作福。张姐和大齐一脸紧张地对着顾副总点头哈腰，似是在道歉。视频最后，顾副总拿着张姐递过去的文件袋，大齐接过顾副总手里的密码箱，三人脸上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在背景音乐的掩盖下，我听不见他们说了些什么，但我总感觉是张姐他们出卖了萧蔷薇。我只问你一句，是不是你们把蔷薇送到顾副总包间的？我第一次冲张姐发了火。那天大家都在啊，是他自己喝醉了，和顾副总去了隔壁包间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和大齐就是去和顾副总交接工作的，别的我们一概不知。交接工作？我们小组工作是直接服务于大 boss 的，和顾副总没有任何工作交接，你分明是在撒谎。大 boss 将一个视频发到了微信群上。KTV 里，昏黄的灯光下，一个身形健硕的男人将萧蔷薇拉进了包间，做着一些不可描述的事情。萧蔷薇整个人软绵绵地靠在沙发上，双目紧闭，毫无反应。下一秒，一个男孩冲进了包间，拿起桌上的烟灰缸朝男人头上砸去。转身时，我看见了男孩的正脸，那人是我。所以是因为这件事，萧蔷薇才说我是他的救命恩人。我朝萧蔷薇投去一个审视的眼神，他朝我点点头。视频还在继续。很快 KTV 包间里出现了张姐和大齐的身影，虽然看不到袋子里具体是什么东西，但他既然能和顾副总私相授受，我现在也没办法相信他的人品了。我记得很清楚，我就是喝了一杯你递过来的酒，才失去了知觉。你觉得凭我的酒量，是一杯倒的人吗？萧蔷薇人长得漂亮，酒量也好，有时被业务部借调过去接待客户。那就是你自己想攀高枝，装醉还不容易。我看呐，就是唐漾傻，没看清你的诡计，还眼巴巴跑去救你，结果给自己惹祸上身。张姐说着说着，突然收了声。我
惹祸了，是因为那天救了蔷薇，得罪了顾副总吗？但是我现在不还是好好的待在公司吗？并没被开除或者降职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忍不住看了眼大 boss， 不知道他会不会发善心，将后续告诉我。然而大 boss 又恢复了那张冷若冰霜的面孔。好了，中场休息结束。唐大侠想得到完整的记忆，就得继续玩游戏哦。这个称呼让我心头莫名一紧，这是我在游戏账号里的名字，生活中不会有人这样叫我。大 boss 是怎么知道这个名字的？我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真的失忆过。从现在得到的记忆片段看来，似乎不像是什么好事的发展轨迹。张姐、大齐作为我的前辈，我一直很信任他们，现在看来也是心怀鬼胎。至于萧蔷薇是不是真的像他自己说的那样无辜，我也无从考量。我瞬间恍惚起来，耳畔一道遥远的男声在呼唤我：唐漾，快清醒过来啊！现在你是唯一知道真相的人了。声音莫名熟悉，是谁在叫我？我知道的真相到底是什么？在睁开眼时，我已经回到了办公室，游戏仍在继续。第3关，真人 CS， 你们两组队，活下来的一方即为胜利。30分钟倒计时，游戏正式开始。大 boss 不再多言，群里的计时器又开始倒数了。我们就3个人，怎么两组队？这时，瘫在地上的大齐晃晃悠悠地站了起来。还有我啊！你是人是鬼啊？此刻，大齐的脑袋已经凹陷下去一大块，但他似乎感觉不到疼痛，随意拿起纸巾擦了擦半干的血迹。我死了，你怎么看见我的？不是要组队吗？我们2个一队。大齐将张姐拉进了旁边的小隔间。我看不懂了，明明刚才2人还剑拔弩张的想要撕了彼此，转眼间又成了同盟，可能利益面前确实没有永远的敌人吧。和萧蔷薇对视一眼，我们转身出了办公室。我俩想法一致，准备找个隐秘角落躲起来。毕竟规则也没说一定要杀死对方，只说要活下来。似乎我俩一直生存在游戏的 bug 里，希望这次能继续苟下来吧。去顾副总的办公室，那里有个隐蔽的休息室，是单面玻璃的，可以观察外面的情况。顾副总的办公室，我从来没进去过。我好奇萧蔷薇怎么如此熟悉，难不成她真的是张姐口中那个攀高枝的人？我不会害你的，我说过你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是来报恩的。萧蔷薇将我推进了一扇暗门，从外面看起来，这里就是一面整齐划一的装饰墙，而镂空处的单面玻璃确实可以将外面的办公室看得清清楚楚。躲在这里就真的安全了吗？放心吧，不会有事的。萧蔷薇安慰了我几句，立马盘腿坐下，双手朝着空气一阵比划。下一秒，单面玻璃窗外面出现了我和他的身影。我双手扒着玻璃窗朝外看，门外的我也扒着玻璃看向我。你是什么东西？你怎么做到的？我吓得跌坐在地，门外的我也一脸惊恐地跌在了地上，如同镜像。你到底是人是鬼？这是传说中的分身术。你能摸得到我，能感受到我的温度，对吗？我下意识捏了捏他的脸，吹弹可破的柔软触感，应该是活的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萧蔷薇拉着我到了房间的一角，门外的我们也移动到角落躲了起来。此时远处有脚步声响起，脚步声哒哒哒哒，我颤抖着身体，随手抓起一旁的高尔夫球杆，试图保护自己。脚步声越来越近，我的心跳也随之加速。他们发现不了我们的。张姐和大齐已经进入办公室外间，他们很快发现了躲在角落的分身。我惊恐地瞪大了双眼，门外的我当然也是如法炮制。分身萧蔷薇一个箭步弹起，和2人搏斗起来。看着身边的萧蔷薇一人对着空气挥拳，我莫名感觉有些喜感。再看向门外时，分身萧蔷薇已经被一把水果刀刺中了心脏，而在门外那个瑟瑟发抖的我，被棒球棍击中头部，瘫在地上一动不动。我吓得用手捂住了自己的嘴巴，而门外的我已经无法再同步了。我死了。终于把他们解决了，这下我们就安全了。你还好意思说？还不是你蠢！你说你把那些钱放在公司干什么？还不是你非要打开那个破纸箱，我都给你使眼色了，你还在那儿说个没完。谁会想到你这个傻逼会把钱藏在公司？话都说到那儿了，我能不让他们打开吗？妈的，公章的事情也被发现了。你说唐漾怎么发现那个抽屉有暗格的？我怎么知道？张姐没理会大齐的疑惑，2人骂骂咧咧地走出了大门。看见了吗？如果没有分身，死的就是我们了。所以你都想起来了吗？我应该想起什么？突然，空气里一个男人的声音传了出来：唐漾，来不及了，我求你别睡了。还是刚才那个男生。我这不是醒着的吗？还有多少时间？我以为他在担心这局游戏的时间，
惊奇地发现他是冲着头顶的监控在说话。几分钟吧，来不及制造车祸现场了，采取应急预案吧。唐漾的自我保护机制太强，再拖下去，怕是又要……最后发动一次技能吧。好。萧蔷薇和那道男生隔空喊话，明明他们说的全是中文，我却没听懂半分。然而我还没来得及细想，已经一把被人推出了窗外，身体急速下坠。我居然还能看清那人的脸，是张姐。明明萧蔷薇说过，这个休息室外面是发现不了的，张姐是怎么进来的？伴随着耳畔呼啸而过的风声，男人的声音再次传来：唐漾，看清楚这张脸，他对你做过些什么？你真的一点都想不起来了吗？突然，我眼前出现了大 boss 焦急的面容，他是我的亲哥哥唐宇恒。一时间，所有记忆回笼。原来那天在 KTV 包间，我不仅救下了萧蔷薇，还用手机录下了顾副总和张姐他们出卖公司的证据。我和萧蔷薇偷偷溜去公司，想将证据交给唐宇恒，没成想却被张姐他们察觉。张姐跪在我面前哭诉：求你，唐漾，看在我们师徒一场的份上，就放过我这一次吧。我没理会她，转身想走，却被大齐一把拖住。把证据交出来，否则今天谁也别想从这里出去。啊哦！萧蔷薇冲上去，一口咬住大齐的手，将我推出门去。唐漾，快跑，把证据交出去！他用身体挡在门口，大叫着让我快跑。大齐操起茶几上的水果刀，拉扯间，刀尖刺中了萧蔷薇的心脏。萧蔷薇，我发疯地扑向他，下一秒，我的头部受到重击，眼前一片漆黑，什么都不知道了。从医院醒来后，我却不记得那晚的事情了，甚至忘记了和唐宇恒的关系。小组成员萧蔷薇不见了，张姐只说她辞职了，我却无意间听到了张姐和大齐的对话。要不是顾副总找到了那个微型摄像头，还不知道萧蔷薇那贱人也透露了我们洗钱的证据。好在他现在死了。他死了有什么用？唐漾现在只是失忆，万一他哪天想起点什么呢？你的意思是，一不做二不休，现在知道真相的只有他一个了，干脆弄死算了。是他们杀了萧蔷薇，现在更是要对我下手了。顾不得细想，我快速逃到地下车库，发动了车子就跑。然而刚出停车场大门，迎面一辆逆行的大货车直直向我冲来，完全没有刹车的意思。这时身后一辆迈巴赫快速超越我的车，径直对着大货车撞了过去。我的车撞上了绿化带，双脚卡在驾驶室无法动弹。迈巴赫里的男人满脸是血地朝我爬了过来，冲我扯出一个微笑。唐漾，哥对不起你，以后要自己好好生活下去。我没办法再陪你了。是大 boss。这时我终于记起大 boss 是我的哥哥唐宇恒，所有事情都串联起来了。此刻泪水已经模糊了我的双眼，我想复仇，为唐宇恒，为萧蔷薇，但是现在一切都来不及了。从21楼坠落，我哪里还有生还的可能？哥，我来找你了。感觉身体落地的瞬间，我突然呼吸一滞，下一秒我直接从病床上弹坐起来。脉搏正常，血压正常，体温正常。唐先生，您真的醒了。我记得这个人，他是唐家的家庭医生。您要是再不醒，唐总怕是也要跟着您去了。唐总，唐宇恒，他没死。唐总只是受了重伤，他也不管自己身体能不能承受，坚持要帮您完成这个造梦计划，就是为了帮您尽快恢复记忆。车祸后，您一直昏迷，再这样下去，您就真成植物人了。是唐总调来了全球最顶尖的造梦仪器，陪您入梦，终于将您唤醒了。我看向旁边病床上躺着的男人，一时间百感交集。他怎么还没醒？别担心，唐总只是体力不支，让他先休息吧。我放下心来，突然想起了萧蔷薇和我一起入梦的那个女孩在哪儿。那个女孩叫萧蔷薇，在梦境里她还用分身术救我来着。萧小姐吗？医生面露难色。她3个月前已经去世了。什么？唐总为您营造的梦境是根据他已知的真实情况衍生的，所以萧蔷薇是真的死了。我们营造过很多梦境来帮助您恢复记忆，但始终功亏一篑。医生缓缓地给我解释。后来唐总在最新的研究报告中发现，人只有在极度恐惧和紧张的时候才能激发潜意识，可以将大脑深处封存的记忆再次唤醒。最终我们选择了这款由您亲自参与研发的死亡游戏，终于成功了。
我酷爱悬疑恐怖类的小说，最喜欢在情节里挑漏洞。哥哥就鼓励我自己研发一款恐怖游戏，所以那些分身术不过是游戏本身的技能，而梦境中的我为了生存下来，自动进行了脑补。没错。这时，一旁的唐雨恒缓缓起身。唐漾，你终于醒了。蔷薇死了，他是因为救我才死的。我抑制不住心中的悲痛，泪水无声地滑落下来。唐漾，蔷薇为了保护你，不惜牺牲了自己，你更要好好的活下去啊。这时，唐雨恒的助理递来一份文件。唐总，刚刚得到消息，顾副总以单一大股东身份召开了股东大会，您被董事会罢免了。什么？这姓顾的买凶杀人，伪造公司合同洗钱，可惜我们手上的证据被他毁了。肖小姐那个 U 盘又找不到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 U 盘？我突然想到我扑向肖蔷薇那一刻，他将一个东西塞到了我手里。你在香山给我求的那个无事牌呢？在这儿。我在众人诧异的目光中抠开了吊坠后面的香囊扣，一个纽扣大小的 U 盘掉了出来。这是蔷薇临死前交给我的，里面应该是顾副总的犯罪证据。经警方查证后，证据属实，顾副总一伙终于落网了。唐雨恒重新掌握了公司大权。风和日丽的清晨，我和唐雨恒去墓园拜祭了肖蔷薇。蔷薇，我们来看你了，你放心，顾副总、张姐和大齐都已经得到了应有的惩罚，再也没有人能伤害我们了。我将事情的始末讲给他听。微风轻起，几片蔷薇花瓣飘落在我的脸颊，温润柔软，犹如玉手拂面，一如梦境中那温暖的触感。我知道是他来了。在同一个时空，我们以不同的形式存在着，但是终有一日，我们会再次相遇。